在20多年前的一个夜里，徐锦江突然从梦中惊醒，随即下床寻找画笔，凭借着梦中的记忆，在一张白纸上肆意的挥洒点缀。仅仅过去片刻，一幅栩栩如生的画像就出现了。画里的姑娘一双大眼睛，眉清目秀。可令徐锦江无论如何也想不到的是，在许多年后，他竟亲眼看见了画中人。相信许多人印象中的徐锦江都是那个凶狠恶煞、面目狰狞的鳌拜形象，或者是笑里藏刀、毒恶阴险的拜月教主，都是电视剧中的恶人角色。有人评价他的演技都能把小孩子吓哭。也正是这几个大反派角色才令徐锦江在娱乐圈站稳脚跟。可这样一个令人心生畏惧的人，将所有的温柔都给了一个女人。1981年，徐锦江无意中参加了无线电视台培训班，与梁家辉、刘德华成为同学。梁朝伟与周星驰都要叫他一声师兄。在香港，他当过模特，跑过龙套。本来打算去美国发展的他，偶遇到麦氏兄弟，要他出演电影《香港奇兵二》。浓眉大眼的陆警官让许多人一眼就记住了他。为了感谢麦氏兄弟的帮助，徐锦江与他们展开了多次合作，直到麦氏兄弟给他看了风月片的剧本，让徐锦江打开了一扇新的大门。之后与舒淇合作出演一系列风月片。与其他演员不同，徐锦江十分尊重女星，是出了名的绅士，绝不会趁机揩油。拍戏前他会漱口，不吃有异味的食物，每次出现反应后都会让导演停。每次电影拍完后，合作的女演员都会写卡片感谢他。连续拍戏，每到一个地方都是陌生的环境，同质化的角色逐渐加深了他的孤独感。长时间的失眠导致了他抑郁症成为躁郁症，控制不住自己，经常莫名其妙的爆发。那时香港盛行买股票，不少名人纷纷投入这一行，徐锦江也将全部财产投入进去。可即将到来的金融风暴让他倾家荡产，血本无归。那年的徐锦江总觉得自己是失败者，钱没了，女友也跑了，尝到身无分文的滋味后，让他决心要赚更多的钱。直到他去云南拍戏，在路过一家咖啡店门口时，转角遇到爱情。一群女孩穿着军装从旁边走过，徐锦江一眼看到了其中一人，一双大眼睛，眉清目秀。画里的女子若干年后真的出现了，徐锦江突然发出一声惊叹，糟了，我要结婚了。他赶紧让身旁的女演员去帮忙拦住那个女孩，徐锦江紧跟在后面，走到女孩面前说了一句，我喜欢你，我要跟你结婚。随后说了好多信息，生怕这个女孩跑了。这个女孩正是徐锦江现在的妻子殷祝平。殷祝平说了一句神经病，便头也不回地走了。徐锦江痴痴地愣在原地，没有去追。初次邂逅留给两人的只是慌张与莫名其妙，但冥冥之中天注定。半年后，黎明与张敏在北京拍戏，殷祝平跟着朋友们去凑热闹，正好徐锦江也在。徐锦江告诉他，一个星期后在初次见面的地方等着，我要与你结婚。说完就匆匆去掉威亚了。殷祝平觉得又好笑又奇怪，但好奇心还是促使着他去了。没想到两人还真的稀里糊涂的去领了证，从那以后两人便形影不离。徐锦江去哪儿，殷祝平便跟去哪儿，港媒也因此称他们为蚂蚁夫妇。平日里徐锦江极温柔，很少有人知道这个外表粗犷的男人心思细腻又害羞内向。徐锦江拍越多的角色就越找不到自己，他的状态越来越差，直到2000年 恩师关山月去世，更是对他来说雪上加霜。他患上了抑郁症，在妻子的陪伴下，徐锦江逐渐淡出影视圈，转而一直从事一直热爱的绘画雕塑。娱乐圈不乏艺术家，多少都带着名气的加持，但徐锦江是货真价实的科班出身，专业收藏杂志甚至开出了28亿平尺的价格，举办徐徐丹青四锦江，引得半个娱乐圈去捧场。徐锦江对待他的每一幅作品都如同对待孩子一样，有人说他太倔，放弃了许多挣大钱的机会。事实上，徐锦江一直都是一个感情很丰富的人，除了在解放碑前因感怀先烈而落泪之外，徐锦江听到国歌时也会流下激动的泪水。其实徐锦江还有一层身份，徐锦江就是圣诞老人。徐锦江红帽子白胡子的表情包哪儿都有发，徐老师还在微博上晒出了自己与周星驰拍的《九品芝麻官》里的经典造型，并在文章中写出圣诞节红帽子白胡子的老人给你们带来了最美好的祝福。如今已迈入花甲之年的他，对所谓的功名利禄浮浮沉沉都淡然了，唯独对殷祝平依旧满腔热爱，一往情深。他公开说过这么一句话，我这辈子只做过两次重大抉择，一是为了艺术，二是向咖啡馆窗外的殷祝平搭讪，见第二面就求婚，从此相伴一生。